大家好，我是小安。102岁老中医教我花椒这样吃，坚持上一段时间，血糖不高了，夜里不失眠了，多年的咳嗽、胃病都好了，比吃人参还要管用，效果真的是太厉害了。花椒性温，味辛，归脾经、胃经、肾经。花椒具有活血通络，能够增强人体血液循环，更有助于睡眠和调节状态。我们先来准备一把花椒，加入清水，用手搓洗，把花椒清洗干净。花椒看似干净，晾晒的过程中会有一些灰尘杂质，所以呢，我们在使用之前一定要淘洗干净，多洗2遍。洗好就可以控水捞出来啦。我们先来和面，准备300克面粉，用筛子过筛一遍，口感更加的细腻，特别的好吃。普通面粉就可以啦。加入3克食盐，增加面的筋性。先用筷子搅拌，把食盐搅拌开。再加入温水，边倒边搅拌，把面粉搅拌成絮状。水少量多次的加入，更好的把握住水的量。一般情况下，300克面粉加入170克水就可以啦。搅拌成面絮状，来一点食用油，增加口感。再次的搅拌均匀。加入油不光口感好，做出来成品也会更好看。搅拌好，下手揉成面团。刚开始的时候，面团不是很好揉光滑，我们可以放入盆中，写上10分钟的时间再来揉面。洗好的花椒放入锅中，加入1勺食盐。我们开小火慢慢的炒，把花椒炒出香味儿，与盐融合到一起。炒的时候不停的用铲子翻炒，防止糊拉，也要用小火炒，小火不会糊的。炒至花椒裹上一层盐，并且呢炒出香味就可以啦。这会儿整个厨房布满了花椒的香味儿，特别的浓郁，很香。炒好的花椒倒入绞肉机里面，打好之后过筛一遍到小碗中。花椒面里面少来一点面粉，用筷子搅拌均匀。浇上热油，激发出香味儿，搅拌均匀，油酥就调好啦。松弛了10分钟，再来揉面。松弛过后特别的好揉成团，揉的比较光滑细腻，一点都不费力气。3下2下就可以揉好啦。来看一下，怎么样？真的是非常的光滑细腻。松弛好取出来，这个面团一定要偏软一点。用擀面杖，我们把面团擀开，擀成一张大面片，不要太薄了，稍微的厚一点，有嚼劲。擀的时候一边擀一边转，这样擀出来饼厚度均匀。如果比较粘的话，可以撒一点干粉防粘。擀成一张薄厚均匀的大面片就可以啦，看一下，像这样就可以。这会儿把我们调好的花椒油酥加进来，不要太多啦。用刷子涂抹均匀，
每一层都要涂抹到，这样口感吃起来比较多层，特别的好吃。亲爱的家人朋友们，视频看到这里啦，请您用发财的小手帮我点个赞，支持一下吧。您的每一个支持和点赞都是我前进的最大动力。感谢所有朋友们的支持，谢谢大家。从一头卷起来，卷的时候卷紧实。再分成大小均匀的面剂。取出其中一个面剂，把两头包裹起来，这样不会露馅儿。两面再拧一拧，这样更加紧实。我们再用擀面杖擀开，擀成一个长方形的面饼，擀得稍微薄一点，口感会更好吃，煮得会更快。像这样就可以啦。再来准备白芝麻，做到饼坯，来一点水，薄薄的一层就可以啦。再来点白芝麻，可以多来一些，口感会更香。再用擀面杖压一压，压紧实，白芝麻不会脱落。像这样一个生胚又做好啦。电饼铛提前预热，刷上一层油，把做好的饼坯放入锅中。上面再淋一点油，不要多，少许就可以啦，增加口感。盖上盖子，我们开始烙饼。烙了5、6分钟了，已经烙好啦。按压一下，能够迅速的回弹，说明已经熟透啦。营养好吃又美味的小饼饼就做好啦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外皮焦香酥脆的，里面比较嫩，吃起来口感很好吃，并且外皮有一层白芝麻，咬上一口浓浓的芝麻香味，真的是太好吃啦！喜欢的朋友们收藏起来，有空试一试吧。点开我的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美食视频。如果你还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帮我点赞、关注、留言、转发。这里是小安美食馆，我是小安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